师傅，您来了。江场，洛西村妖邪为患，需得你下山平妖。是。并非洛西村人，却也放他不得，暂且将他带走，以免坏了我的事。你十美灵性，救人心切，却因修为尚浅失手被擒，此行务必将其平安带回。弟子领命，定不负师父所托。风则散，此地阴风呼号，草木凋敝，乃阳气尽散之所，必有蹊跷。鬼宰首，活鬼不留。醒啦！前几天来了个小道姑，可惜被妖怪给抓去了。你得先去海边，找到传说中的隔绝之岛，再去洛西村的洋楼，就能见着他了。这个我用得到。
先收起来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此处便是洛西村，这里的人恐怕凶多吉少了。
师父提过这个，是个好东西。Yeah!